大家动作快一点啊！我们真正出任务的时候，没有那么多时间给你们磨蹭穿衣服。徐志毅，动作快！报告林教官，我穿好了。我也穿好。哦。 还能更好。不管出什么任务，出发之前必须检查装备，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。知道。哎呦，哎呦呦，哎呦，对不住，对不住啊！我呀，我这头还有点晕，来晚了，对不住啊，对不住。喊报告，报告，主任<理>，是。哎，这是，呃，准备出任务啊？展哥，哎。 今天林站可要带我们去做六熟悉，食品加工厂。六，六熟悉，啊、哦，六熟悉啊，就是指熟悉辖区内的道路、水源以及建筑物的分布，还有重点单位内部的消防设施、消防组织情况、事故处理流程，六熟悉。啊、哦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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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nice，nice。作为我们学员来说呀，该熟悉的就得熟悉，对不对？<laughs> 本来消防检查不归我们管，但是这次借助你们拍节目，我们一并向观众展示一下，也顺便检验一下你们这段时间的学习成果。看明白了吧？明白，明白。一人组准备上。上面有镜头吗？有机位吗？有。来化妆，来。特虎，给我镜头有明显吗？ 来来来，这儿啊，从这儿，我第一脚一蹬上，啪，摇上来啊，摇上来，那个进去进去，好，就力量感啊，力量、啊，嗯、老孙，加油加油，够用吗？加油，够用<油>，帅不帅？帅，行，就这么着来十一，上。啊，把他这点全给我接。好嘞，好的。好<嘞>哎，不好意思。啊。 我们冉老师正在休息，不接受拍摄，谢谢，不好意思啊。每天这么拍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一点节目效果都没有，不是应该增加一些唱跳？<好>你们这也太夸张了吧！姐姐，坐吗？不用，你自己坐。够认真的啊！哼，还不是要,要博出镜，又当又立，真讨厌。他那么爱争，那就给他一个爱争取。 爱和人起冲突，最终变成炮灰的剧情不就得了吗？哎，我们这节目可没有剧本的。哎呦，戴戴，本以为你是老江湖，没想到你还这么天真呐！总之呢，选择权在你手上啊，该怎么做，你自个儿好好想想吧。 各位老师都休息好了吧？现在继续训练。呃，报告小史官。不、哦，呃，我认为啊，这样单纯的训练，它起不到分组效果。哎，不如直接 PK，输掉的队伍里选出一个人当场淘汰，有胜负欲啊，这样才有积极性，是不是？有道理。正好啊，咱们有直播互动环节，也不要内部评判了，把这个选择权、啊、交给观众。 这样最公平，是不是？戴戴，你说呢？哦，对，交给观众。你们都听好了，我做的不是选秀节目，更希望突出的是我们团体的感觉和效果。而且对决违背了占里救援的初衷。有什么新想法可以等林战来了和他提。现在必须按照原计划进行训练。有什么问题？报告林战，袁老师说要实行淘汰机制。 我说小赵官，你有点误会我的意思了。我提出这 PK 啊是良性的，我是看大家练的那么认真哈、啊，但是还缺点那种冲劲儿。我们的节目你要传递这种拼搏精神嘛。再说了，小蒋总也提出过竞赛机制啊。我之前是提出过，但我希望引入竞赛机制来增加亮点跟凝聚力，而不是搞什么竞争淘汰。呃。 我我我只是提出了一个，呃，不太成熟的小小建议啊。你懂消防吗？不懂的话，别瞎建议，一切听教官的。开始训练。是,是是，一人组来这边。